旨在发掘和培养青少年音乐天才的年度 American Prodigy 夏季音乐会日前在纽约卡内基音乐厅隆重举行。来自中港台、美加、奥地利等多个国家和地区的几十名音乐小天才同场献艺。来自加拿大温哥华的6岁华裔女童表现出色。再次获邀来到纽约卡内基音乐厅演奏，年仅6岁的温哥华小姑娘 Serena 面对镜头自信满满。My name is Serena and I'm 6 years old. Today is my second time performing at Carnegie Hall. I'm very excited because there are 3,000 people watching me. My song is called Little Fairy Words. 夏季音乐会邀请来自世界各地的多位小朋友登台献艺，带来的钢琴演奏、声乐演出等涵盖了不同曲目和风格，其中年龄最小的只有6岁。有多位都是历年来国际天才青少年音乐大赛中的金奖获得者，更曾在多伦多、新奥尔良、新加坡、香港等地公演，而来自加拿大的华裔小音乐家格外引人注目。American Protege 旨在发掘青少年音乐天分，开发和培养青少年的音乐潜力。从2007年开始，每年都会在纽约卡内基音乐厅举办音乐会。近年来，有越来越多的华裔音乐小天才从这里走上国际舞台。凤凰卫视吴静、黄山、温哥华报道。